诸位，这供佛的水果啊，有5大禁忌，千万碰不得。你如果供错了，不仅一点功德都没有，业障还会越来越重。很多人啊，一提到用水果供佛，成天就把心思全放在了怎么挑水果，买多贵的水果上面。去个传统市场，在那边挑拣拣，哎呀，这个苹果又大又红，菩萨肯定喜欢吃。那个橘子现在1斤好几百块，菩萨吃了肯定高兴，会多保佑我一点。我跟你们讲，每次我听到这些阿公阿嬷，甚至一些西装笔挺的大老板讲这种话，我都连连摇头。你完全搞错了供佛的最根本意义。如果你用错误的心态去供佛，就算你把全世界最贵最稀有的水果，甚至是搬一座金山银山摆在佛前，佛菩萨连看都不会看一眼，更别提什么保佑你了啦。为什么？你们用脑袋好好想一想吗？佛前的供果真的是给佛菩萨吃的吗？佛菩萨早已经跳脱了6道轮回，人家在西方极乐世界法身遍布虚空，还需要吃你凡间这几颗打了农药的苹果，几根香蕉来填饱肚子吗？要是有一天你把水果摆上神桌，双手合十正准备拜，结果亲眼看到佛菩萨的泥塑木雕突然伸出一只手，拿了个苹果咔嚓咔嚓啃起来，我问你，你会不会当场吓得魂飞魄散？你肯定拔腿就跑嘛，对不对？我现在看外面那些人去庙里拜拜，那个心态完全都不对，那是拿着做生意谈条件的心态在拜佛提这个200-300块钱的水果篮往供桌上重重一放，扑通一下跪下来，手里举着香，嘴里就开始碎碎念了。观世音菩萨啊，阿弥陀佛啊，我今天供了您这么好的水果，您可一定要保佑我孙子今年考上建中保佑我老公今年股票大赚个500万保佑我那个恶亲戚早点生病闭嘴你想想看，你花200块买点水果，就想换人家500万的利润，换人家保佑你全家大大小小平平安安，甚至还想借菩萨的手去惩罚别人。天下有这么好康的买卖吗？讲难听一点，你这根本不是在拜佛，你这是在贿赂。你把大慈大悲的佛菩萨当成什么了？当成你家巷口那个可以讨价还价的菜市场小贩了吗？还是当成拿钱办事的黑道大哥了？这种带有强烈功利心、贪婪心甚至恶念的供佛，不仅菩萨不会理你，你还会因为这种无知和贪念，在无形的磁场中种下极大的恶因，最后招来的绝对是恶果。佛教里面常讲一个词叫表法。什么叫表法？我经常跟病人讲，你看病找我尼师，我给你把脉，看你的舌苔，你舌苔发黄，厚厚一层腻在那里，那是你的脾胃在向我表法，告诉我你身体里面湿热太重了。佛前的供果也是用来表法的，它不是用来吃的，它是用来看的，是给我们这些凡夫俗子自己受用的。那水果代表的是什么？水果代表的就是因果里面的那个果。我们用新鲜的漂亮的水果供佛，是为了时刻提醒我们自己，世间的因果真实不虚，种瓜得瓜，种豆得豆。你今天想得到一个圆满的好结果，你昨天今天就必须种下一个善良的好种子。这就像农夫种树一样嘛，你种下苹果的种子，用心浇水施肥，到了秋天自然结出甜美的苹果。你如果种下的是毒草的种子，就算你每天对着这株毒草磕头作揖念经回向，它长出来照样是毒草，照样能把人毒死。所以你们在佛前摆放水果的时候，眼睛看着那个圆满的水果，心里应该默念一句话，记住了，这句话是供佛招好运的真正秘诀。这句话就是种善因得善果。如果你能在佛前升起这一个善念，并在走出佛堂之后的日常生活中不占人便宜，不口出恶言，经常去种善因，你自然就会收获满满的福报。供佛真正的益处就体现在这里，它是一个闹钟，叫醒你心中的善念。当年释迦牟尼佛在菩提树下打坐正道，他悟到了什么？是悟到了怎么把石头变成黄金吗？不是，佛陀是发现了宇宙间最伟大最铁的定律，世间万物都是因缘和合的因果关系。佛提出了12因缘，这一环扣着一环，就像铁链子一样，谁也逃不掉。你今天之所以会生大病，是因为你过去几十年胡吃海喝，熬夜伤神，把身体糟蹋了，这是因。所以现在身体器官罢工了，这是果。你今天之所以会遇到诈骗集团被骗光退出老本，是因为你心里起了贪念，想赚那种不劳而获的快钱，这是因为，所以被人家
设局坑了，这是果。你仔细去想，你绝对找不到一件没有原因的事情，你也绝对找不到一件没有结果的事情。因果就像是一双看不见的大手，一直在死死地捏着每一个人的命运。不管你是腰缠万贯的大富翁，还是街边捡破烂的流浪汉，在因果的自然规律面前，统统平等。佛家常讲，欲知前世因，今生受者是；欲知来世果，今生做者是。这话多白话啊！你想知道你过去干了什么好事坏事，你看看你这辈子是在享福还是在受罪就知道了。你想知道你老了以后，甚至下辈子是个什么下场，你看看你现在每天都在干些什么缺德事或者积德事，你就清清楚楚了。所以啊，各位看官，命运是掌握在谁手里的？是在佛菩萨手里吗？大错特错。命由己造，福自己求。你想得到好运，第一步也是唯一的一步，就是从今天开始种下善因，结下善缘。当你把这个根本道理吃透了，你再去佛前供果，你身上的磁场就完全不一样了。你摆上水果的那一刻，你的心是清净的，是感恩的，这时候好运自然就会跟着你走。但是明白道理是一回事，实做又是一回事。在具体把水果摆上供桌的时候，有5个致命的禁忌，很多人天天在犯，自己却浑然不知。今天我就给你们一一点破。我们平常在神桌前最常犯的第一个大忌讳是什么？就是水果没有洗干净，甚至连塑胶袋、标签、贴纸都没撕，直接往供桌上一扔。你们在座的各位阿公阿嬷、叔叔阿姨，摸摸自己的良心，有没有干过这种事？去超市买了几个大苹果，买了几个漂亮的芭乐，外面包着那个白色的保丽龙网套，上面还贴着特价的条码贴纸，你提回家连水龙头都没开，直接原封不动地端上神桌，点个香就开始拜了。有吧？肯定有。我跟你们讲，我去看风水的时候，这种荒唐事我看太多了。去年台中有一个开外销工厂的林老板跑来找我看风水，他说，尼斯啊，我办公室风水是不是有问题？我特别请了一尊好大好庄严的菩萨在办公室供着，每天初一十五我都买最贵的水果拜拜，怎么最近国外的订单一直掉，还被人家盗账？我跑到他工厂的办公室一看，哎呦，那神明厅装潢的真是金碧辉煌啊，桧木的供桌，顶级的沉香，但是我往那个供桌上一看，差点没把我气晕过去。他供桌上摆了什么？摆了3颗进口大苹果，苹果上面还有一层白白的果蜡，那个进口商的塑胶贴纸还死死地贴在上面，旁边放了几颗芭乐，连着塑胶袋跟保丽龙网套，正中间呢更夸张，放了一整颗刺牙牙的连皮带叶的大凤梨，上面还给人家绑了一条红丝带，求个好彩头。我当时转过头指着那桌水果就骂他，林老板，你今天要是请你们最大的外国客户来家里吃饭，你会把一颗连皮都没削、刺都没拔的凤梨直接砸在人家面前，跟他说，来，请吃吗？你会把连农药都没洗还贴着条码的苹果直接塞进你宝贝孙子的嘴里吗？他愣了一下，摇摇头说，当然不会啊，尼斯，这怎么能吃啊？肯定要请我老婆洗干净，削好皮，切成一块一块的，插上牙签，再端给客人啊。我一拍桌子，对吗？你对你的客户，对你的孙子都知道要洗干净，要削皮切块，这叫最基本的尊重。那你对佛菩萨呢？佛菩萨在你心中的地位，难道还不如你一个客户吗？你拿这种连皮带泥还有农药残留的东西去供佛，你这叫拜佛吗？你这叫喂毒啊！你连这点恭敬心都没有，你凭什么要菩萨保佑你订单满满？被我这么一骂，那个林老板满脸通红，一句话都说不出来。各位啊，净空法师曾经特别告诫过世人，用水果供佛很要紧的一件事，就是一定要先洗干净，特别是那些不需要削皮就可以吃的水果，像什么芭乐啦、杨桃啦、莲雾啦，甚至是小番茄、葡萄，你买回来之后一定要在水龙头底下用清水干干净净的洗过。这不是做表面功夫，这是一个极度重要的修行过程。那有人就问了，尼斯，那凤梨、西瓜这种本来就要剥皮切开的水果怎么办？我们台湾人拜拜，凤梨就是图个旺来的形状，西瓜就是图个大气啊，切开了多难看。这就是你们这些凡夫俗子死脑筋的地方。你买凤梨供佛，
就是要把它当作你现在马上就要端给长辈吃一样来处理，把那个刺手的外皮削掉，把果肉切成一片一片，摆在盘子里，整整齐齐，漂漂亮亮的。你供西瓜也是一样啊，谁家吃西瓜是拿一整颗大西瓜放在桌上用眼睛瞪着吃的？你当然要把它剖开，切成一块一块，甚至去个籽，摆好成一个果盘，就像我们要吃的一样来供佛。你放一整颗带皮的凤梨，一颗连地头都没剪的大西瓜上去，那叫怠慢，那叫敷衍了事。有人会嫌麻烦，哎呀，尼斯，这样搞我每天要花多少时间啊？嫌麻烦你就不要拜嘛。供佛讲究的就是一个诚字。你如果供的水果比较多，你就多准备几个干净的果盘，一个盘子放一种水果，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如果你今天手头紧，或者家里没那么多水果，只有一颗苹果，那你洗干净了，就算没有果盘，你恭恭敬敬的把它放在供桌上，菩萨一样欢喜。形式可以化繁为简，但那个恭敬心绝对不能打折扣。佛教里面讲供养有一个很重要的标准，叫做三德六味。这三德里面排在第一位的就是清净德。什么叫清净德？你的供品必须是干净的，如法的。你用水洗水果的那个动作，其实不是在洗水果给菩萨看，而是在洗你自己的心啊。当你在水槽边轻轻搓洗那颗苹果的时候，你心里要想着，这清凉的水正在洗去我心里的贪念，洗去我昨天跟邻居吵架的脾气，洗去我对金钱的执着。水果外表的泥沙和农药洗干净了，象征着你内心的那些肮脏、自私、杂念也被洗干净了。这就叫清净心供佛。我常说，中医治病讲究气血通畅，人体气血干净了，百病不生。风水讲究藏风纳气，你家里的气场干净了，好运自然来。供佛也是一模一样的道理。你用一颗干净的水果，代表着你有一颗清净的心。有了清净心，你遇到事情就不会冲动，你就会生出对付困难的智慧。你有了智慧，在社会上做人做事就不会犯错。这叫什么？这就叫供佛，功德圆满。所以下次去菜市场买完水果，别再急着往神明桌上丢了，把它们拿进厨房，把标签撕掉，把塑胶袋丢掉，开着水龙头好好的仔细的洗一洗。洗净水果也是洗净你自己的业障。刚刚讲完水果要洗干净，这还只是第一步。接下来这第二个禁忌，我跟你们讲，这是现在很多老人家阿公阿嬷最常犯的毛病。犯了这个大忌，你不但求不到福报，还会把家里的风水气场全破坏掉，全家大大小小跟着你一起倒霉生病。这个禁忌是什么？就是用腐烂变质有撞伤的坏果子去供佛。哎呀，说到这个我就来气。你们想想看，去传统菜市场买菜的时候，是不是经常看到这种画面？有些老太太家里其实也不缺钱，儿子每个月都给孝心费，但他那个生活习惯就是改不过来，就喜欢贪小便宜。我以前在台北看诊的时候，就有一个陈阿嬷，她每次来找我看中医，不是说这里痛就是那里酸，每天愁眉苦脸的。有一天她跟我抱怨，尼斯啊，我每天早晚都在家里念佛拜菩萨，怎么我们家还是这么衰？我那个小孙子3天2头发高烧，我媳妇上个月还被盗会，到底哪里出了问题？我听他讲话那个中气虚弱，脸上带着一股晦暗的浊气，我心里就有数了。我说，阿嬷，你平常都拿什么东西拜佛啊？他还很得意的跟我炫耀，哎呦，尼斯，我很会精打细算啦。我每天中午12点多，趁那个菜市场快要收摊的时候去买水果。那个时候水果摊老板都会把那些撞坏的、有点黑掉的、卖不出去的水果整篓随便便宜卖。我买回来，把烂掉的地方用刀子削掉，剩下好的那一半我就拿去佛堂拜拜。你看我多虔诚，每天都有新鲜水果换了。我一听，差点从椅子上跳起来。我指着他说，阿嬷，你这叫虔诚，你这叫造业哦，难怪你家里衰事连连，全家身体都不好。各位观众，你们脑筋转一转好不好？第一，从最基本的人情世故来讲，你今天要是请我来你家做客，你会去菜市场捡那个烂掉一半流着酸水上面还有果蝇在飞的苹果，把烂的地方切掉，然后端出来给我吃吗？你敢端出来，我当场就翻脸走人了。你对一个凡人都知道，这叫不恭敬，没礼貌。那你对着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你居然敢拿这种剩菜残羹烂果子去供养，这叫什么？这叫一者不敬。你把菩萨当收水桶啊。第二，
我们前面是不是讲过，供佛的水果不是拿来吃的，是拿来表法的。水果代表什么？代表种善因，得善果。你今天想要你的孙子身体健康，想要你媳妇事业顺利，这是一个圆满的好果，对吧？结果你在佛前种下的是什么？因，是一个残缺的、腐烂的、带着贪小便宜心态的坏因。你每天看着神桌上那个被切掉一半、坑坑巴巴的烂苹果，你心里接受到的磁场就是残缺、腐败、将就。在我们风水学里，神明厅是一个家里的明堂，明堂要光洁，要充满生气。你放个烂果子在那里，酸臭味飘出来，招了一堆果蝇、蚂蚁，这在风水上叫做生浊气，聚阴气。神明早就被这股浊气熏跑了，留下来的都是些什么孤魂野鬼、魑魅魍魉在吸那个气，你家怎么可能会好？中医也讲究相由心生，境由心造。你天天贪图这种小便宜，你的心胸就狭窄了，你的脾胃气机就会郁结，脾胃一烂，百病丛生。陈阿嬷一家人身体不好，就是这股贪念和家里神桌上那股腐烂浊气搞出来的。佛教里面有一句话叫做人生酬业，这4个字很深奥，但我今天用大白话解释给你们听。意思就是说，我们这辈子生而为人，来这个世界上是干嘛的？是来还债的，是来偿还我们过去生生世世造下的善业和恶业。你今天之所以会遇到倒霉事，是因为你过去欠了人家。你今天能享福，是因为你过去积了德。明白了这个因果报应的道理，我们就应该心生敬畏，知道诸恶莫作，众善奉行，努力去广结善缘，累积福报，这才能真正改变命运。佛前供的水果必须是成熟、完好、圆满的。当我们双手合十，看着供桌上那一颗颗饱满、漂亮、没有瑕疵的苹果或橘子时，我们心里要想到2件事。第一，我们现在种下的每一个念头、每一个行为，都必须像这颗水果一样，是端正的、纯洁的，没有一丝贪念和恶意的，这样未来结出的果实才会一样圆满。第二，这颗漂亮的水果代表着我们学佛修行的最终目标。究竟圆满的佛果，它是在提醒你、激励你，老太太啊、大老板啊，别再为了菜市场那几块钱斤斤计较了，别再为了那点蝇头小利去算计别人了，把心胸打开，去追求大智慧、大圆满的境界吧，这才能让人心生法喜，让人想不断精进。如果你摆个烂苹果在上面，寓意极差，你一看，哎呦，这苹果烂了一块，就像我那破破烂烂的人生一样。这种残缺的表法只会让你越拜越消极，越拜业障越重。所以我常劝人，如果你今天真的穷到身上只有10块钱，买不起一整篮漂亮的水果，没关系，你买不起水果，你可以供一杯白开水，把杯子洗得干干净净，装一杯清澈的纯水供上去，那代表着你的心像水一样清净平等。这杯水的功德比你花100块去买一堆烂掉的便宜水果要大上几千万倍。千万记住了，供佛宁可不供，也绝对不能用腐烂变质的坏果。你贪的那几块钱便宜，赔上的可是你全家人的福报跟健康啊。好，前面讲了，水果要洗干净，不能供烂果子，这些都是基本的常识。但接下来这第3个禁忌，我敢保证，在座的阿公阿嬷、叔叔阿姨10个里面有9个都中标，而且你们还觉得自己懂得很多，逢人就教。这第3个禁忌是什么？就是对水果的种类和谐音有着莫名其妙、荒唐透顶的执着。我常在台湾各地走动，看到很多老人家去菜市场买水果供佛，那个规矩之多啊，比皇帝选妃还要严格。前几年我在台北看诊，有个老太太，我们叫她王太太好了，她来找我调理身体，顺便拿了几颗又大又红的苹果要送我，说：尼师啊，这是我早上刚拜过观世音菩萨的苹果，保平安的啦。我跟您讲，我拜佛最讲究了，我绝对不拜梨子，也绝对不拜芭乐跟番茄。我眉毛一挑，故意问他，我为什么不能拜梨子跟芭乐啊？他煞有其事地凑过来，压低声音跟我说，哎呦，尼师，您不知道吗？梨子啊，那个发音就是梨，拜了梨子，夫妻会分离，骨肉会生离死别，多不吉利啊。还有那个芭乐、番茄，吃下去那个籽会跟着大便拉出来，这种东西拿去供佛，那是大不敬，会摔一辈子的啦。所以我们只能拜苹果，
求个平平安安。我听完真的是气急反笑，我拿起桌上的金堂木往桌上重重一拍，王太太，我看你不是怕分离，你是脑子跟智慧彻底分离了。各位啊，你们用脖子上的脑袋好好想一想，释迦牟尼佛是哪里人？人家是2500多年前的古印度人啊，观世音菩萨、阿弥陀佛，人家在西方极乐世界，人家讲的是梵语，是宇宙的音频。你真以为佛菩萨手里拿着一本国语词典或者闽南语字典，天天在那边查你的谐音梗吗？如果按照你们这种荒唐的逻辑，苹果代表平安，那如果我今天拜了一颗水蜜桃，桃子的谐音是桃，那拜完之后我是不是全家都要逃难啦？如果我拜了草莓，草莓的莓谐音是倒霉，那我拜完是不是要倒8辈子的霉？这简直是胡说八道，真的是搞错方向了。佛教里面从来就没有规定什么水果的名字不能拜，我们就拿你们最忌讳的梨子来说好了。你们觉得梨代表分离大凶，但在佛门里面，甚至在我们真正懂易经懂国学的人眼里，梨字可是大吉大利的好东西。为什么？佛教修行的最终目的是什么？不就是这4个字吗？离苦得乐。你供上一盘水润饱满的梨子，菩萨看了欢喜得很啊，这代表你这个凡夫俗子有悟性，你懂得要分离。你要跟什么分离？你要跟你的贪念分离，跟你的暴躁脾气分离，跟这个世间一切的烦恼病痛恶业彻底分离。你天天看着那个梨子，心里默念，我要离苦得乐，我要远离贪嗔痴，这才是真正的表法，这才是真正的大智慧。你把一个这么好的寓意硬生生曲解成夫妻离婚生离死别，这不是你自己心里有鬼自己吓自己吗？还有那个说芭乐番茄油脂拉出来不干净，所以不能拜的，那我问你，你供佛的水果最后是谁吃进肚子里的？还不是你自己吃？你拜的时候它干干净净的一颗芭乐怎么就不结了？你这叫着相，死死的盯着表面的假象，完全不懂得修心。所以把你们脑袋里那些什么这个不能拜那个不能拜的谐音迷信统统给我丢到垃圾桶里去。那有人就问了，尼师，既然种类没限制，那是不是什么水果都可以往神桌上搬？错，种类虽然没有名字上的限制，但在气味上有一个绝对的死穴，一个真正的禁忌。这个禁忌就是气味极度强烈、刺鼻，甚至带有臭味的水果绝对不宜在寺院或家里的佛堂供佛。最典型的代表是什么？就是榴莲。有些信徒觉得榴莲好贵啊，果中之王啊，我自己都舍不得吃，我拿去供菩萨，菩萨一定觉得我超有诚意。结果买了一颗大榴莲，剥开来黄澄澄的果肉摆在神桌上，哎呦喂啊，你那是在供佛吗？你那是在赶客啊。佛教最讲究的是什么？是2个字，清净。不管是在大寺庙还是在你家的小佛堂，那个磁场必须是安宁的、庄严的，没有杂质的。我们从中医的角度来解释，中医讲芳香化浊，淡淡的香味可以疏肝理气，可以通心窍。所以我们点沉香、点檀香，那种淡淡的香气闻进去，你的心跳会变慢，你的呼吸会变得深长，你的心神自然就定下来了。心一定，你念佛打坐才能进入状况。但是如果气味太过浓烈，像榴莲那种味道，这种气味一冲进你的鼻子，在中医里叫耗散心气，你的感官被强烈刺激，你的大脑会立刻产生强烈的波动，要么是一直分泌口水想吃，要么是觉得臭的想吐。你想想看，你跪在佛前，手里拿着佛珠要念阿弥陀佛，结果鼻子里全是榴莲味，你的心全乱了，你的定力瞬间就被这股气味给破坏殆尽了。在风水学上，这叫什么？这叫位煞。风水不是只有看路冲、看壁刀，气味也是一种极其重要的风水。一个好的明堂必须是空气流通、气味清新的。你放一个味道这么重的东西在那里，把原本清净的气场搅得乌烟瘴气，这不是对菩萨不敬是什么？这就像你在一个安静的图书馆里突然放了个响亮的臭屁一样，极度不合时宜。所以供佛的水果我们日常吃的都可以，苹果、橘子、柳丁、香蕉、水蜜桃、葡萄，只要它的气味是清香清淡的都可以。看着那黄澄澄的橘子，闻着那淡淡的柑橘香，心里清清静静的告诉自己，我要离苦得乐，我要种善因得善果，这才是真正如法的供养。别再听那些算命仙
三姑六婆胡说八道了，把心思放在修你的清净心上，比你挑什么谐音的水果要管用10000倍。好，前面3个禁忌我都给你们点破了，水果洗干净了，挑了最圆满漂亮的，也没有摆什么臭气冲天的榴莲上去，现在水果端端正正的摆在神桌上了，香也点了。接下来就轮到我们台湾乡亲最爱吵架最纠结的2个问题了。这第4个禁忌是什么呢？就是供佛的水果到底能不能吃，什么时候能吃。我跟你们讲，我在高雄看诊的时候遇过一对婆媳，为了这个供果能不能吃的问题，差点没在我的诊所里打起来。那个婆婆气呼呼的跟我告状，倪医师您给评评理，我每天早上在佛堂念金刚经，我那个媳妇教出来的小孙子皮得很，我经常念到一半，香都还没烧完，他跑过来踮起脚尖，一把抓起供桌上的苹果就咬了一大口。我气得拿扫把打他，说他偷吃佛祖的东西会下地狱，会烂嘴巴。结果我媳妇还跟我翻脸，说我迷信，说小孩子吃1颗苹果会怎样。您说是不是我媳妇不懂规矩？我当时听完，看着那个气得发抖的婆婆，我叹了一口气说，阿嬷，你孙子是不懂规矩，但你这样发脾气，你的业障比你孙子还重啊。各位，供佛的水果到底能不能吃？当然可以吃，不但可以吃，而且一定要吃。佛教经典里面讲得明明白白，佛菩萨是大慈大悲的，他们接受你的供养是为了让你有个种福田的机会。这些水果在佛前供过，有佛菩萨的慈悲加持，它就变成了什么？变成了福果啊，这可是好东西。但是这里面有一个天大的规矩，也是你们最容易犯的禁忌，仪式还没结束的时候绝对不可以动。什么叫仪式还没结束？就是你点的香还没烧完，你嘴里的经文咒语还没念完，这个时候这盘水果正在供养之中。你们想一想吧，今天你请我到你家吃饭，你把满桌子好菜端上来，我这客人都还没上座，筷子都还没拿起来，结果你家的小孙子跑过来，伸手就抓了一只鸡腿啃起来。我请问你，这叫什么？这叫没家教，这叫极度不尊重客人。你对一个凡人都知道，这叫没礼貌。那你对着佛菩萨呢？佛菩萨虽然不会跟你计较那颗苹果，但你这种行为反映出来的是你心里根本没有恭敬这2个字。那个小孙子不懂事，拿了就吃，那是大人没教好。但阿嬷，你呢？你在佛堂前念经，修的是什么？修的是清净心、慈悲心。结果孙子拿了一颗苹果，你就气得火冒三丈，拿扫把打人，还咒骂自己亲孙子下地狱、烂嘴巴。你刚才念的金刚经都念到狗肚子里去啦，你这是在修罗道，不是在修佛道。所以正确的做法是什么？恭恭敬敬的供养，等香烧完了，你念的经文或者佛号也念圆满了，这叫结斋。结斋之后，这场供养的功德就圆满了。这时候你就可以把水果通通撤下来。撤下来干嘛？自己吃，或者切一切分给家里的老人、小孩，甚至拿去送给隔壁邻居、亲戚朋友。佛教讲布施一切众生，你把这份带着菩萨加持的福报分享出去，利益他人，你的功德会越来越大，这才叫真正的圆满。千万不要像有些人觉得这是给神明吃的，凡人吃了会折寿，就把水果一直摆在神桌上，摆到发霉、烂掉、长虫子，最后丢进垃圾桶。你这叫浪费粮食，浪费食物，在因果里面可是要折损大福报的。懂了什么时候吃，我们再来解答最后一个，也是每天都有人问我的第5个禁忌。尼师啊，供佛的水果到底要买几颗才够诚意？是要单数还是双数？要3颗、5颗，还是要摆满一大盘？问这个问题的人，我统统给你们3个字：着相了。供佛水果的数量根本没有任何硬性规定，少则1颗，多则不限。你就算摆满了一整张桌子，或者你只供了孤零零的一颗小橘子，在佛菩萨眼里是完全一模一样的。为什么？我再给你们讲一个真实的故事，你们听完就懂了。以前在台北万华那边的龙山寺香火鼎盛初一15，大老板们开着黑头车，提着好几篮最顶级的水果，什么进口水蜜桃、日本大苹果，摆得跟山一样高。那些老板跪在垫子上，心里盘算的是什么？菩萨啊，我今天供了5000块的水果，您一定要保佑我明天那个5000万的标案顺利拿下啊。同一时间，在旁边的角落里有一个捡破烂的拾荒老太太，她全身上下只剩下30块钱，
他走到菜市场，千挑万选，买了一颗又大又圆、皮剥得干干净净的橘子。他把这颗橘子捧在手心里，走到佛前，恭恭敬敬地放下。他没有求赚大钱，也没有求长命百岁，他只是双手合十，流着眼泪说：菩萨啊，感谢您让我今天捡到了足够的纸香，能换口饭吃。愿天下穷苦的人都能吃得饱，穿得暖。各位乡亲啊，你们摸着良心告诉我，是大老板那一整座水果山的功德大，还是老太太那一颗橘子的功德大？当然是老太太。那个大老板摆了一大堆水果，那不叫供养，那叫投资。他是在跟菩萨做生意，心里充满了贪念和算计，他的心是浊的，是黑的。而那个老太太呢，她虽然只供了一颗橘子，但她拿出了她全部的诚意，她的心里没有私欲，只有感恩和对众生的慈悲。她的那颗心像水晶一样透明清净。佛经里常讲万法唯心造，你供佛重点从来就不在于那颗水果的数量多少，价钱高低，而在于你那一刻的心。你如果家里经济条件好，你想多供几种，把果盘摆得漂漂亮亮的，那很好，那是你的一片心意。但如果你今天手头紧，或者你出门在外不方便，你哪怕只拿出一颗苹果一颗橘子，只要你是诚心诚意恭恭敬敬的，那功德就是无量无边。所以不要再去刻意讲究什么单数双数三果五果了，那些都是形式，形式并不重要，最关键的是你的心。心诚则灵，这4个字你们从小听到大，但有几个人真正听懂了？心诚不是指你每天磕头磕得头破血流，也不是指你花大钱买贡品，心诚是指你的心里没有贪嗔痴，只有清净平等慈悲。你把心修好了，即心是佛，你内心圆满清净，那就是最大的功德利益。各位，今天我在这里把供佛水果里面的因果风水全都给你们掰开来揉碎了，讲得清清楚楚。我今天在这里还要把一个天机送给你们，你们听好了，这世上最顶级最厉害最能改变命运的风水，其实就是你们的人心啊。你就算花了1000万请最厉害的风水师帮你布下了一个金玉满堂的大风水局，但如果你这个人心胸狭窄，自私自利，天天算计别人，满嘴的恶言恶语，对父母不孝，对朋友不义，我告诉你，你心里的那个贪嗔痴就是世上最毒的煞气。反过来讲，你就算住在一个破破烂烂的小公寓里，没钱买顶级水果供佛，但你这个人心地善良，懂得感恩，看到别人有困难愿意伸出援手，遇事能忍让，心里总是充满慈悲和平等，那你这个人本身就是一个发光发热的大福星，这就叫福地福人居。你走到哪里，好风水就跟到哪里，你坐在哪里，佛菩萨的加持就照到哪里。我们今天大费周章的讲用水果供佛，说穿了，我们是借助这颗水果来对着这面名叫因果的镜子，照一照我们自己的内心。学佛当修心，即心便是佛。当你把内心的贪念、嗔恨、愚痴全都清空了，你内心的圆满清净，就是你这辈子能得到的最大功德、最大的利益。最后，释迦牟尼佛给我们这些末法时代的凡夫俗子留下了一个最方便、最能一生成佛的法门，那就是信愿具足，持名念佛。不需要花大钱，不需要搞复杂的仪式，就是一句阿弥陀佛念到底。这才是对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最顶级、最好的供养。现在我邀请大家在底下的留言区留下你的一句祈福，或者打上一句南无阿弥陀佛，种善因得善果，让我们几万人、几十万人的善念汇聚在一起，在这支影片底下形成一个最强大的正能量磁场。这个磁场一定会回馈到你们每一个人的身上，保佑你们全家平安健康，逢凶化吉。我们下期不见不散。